这下非为非常危险。知道之后才晓得，原来我们建设纹身是有这样复杂的一个城市，绝对不是简单的。啊，眼能见，不能分别，不能执着。啊，所以见色闻声，谁分别呢？第六意识。谁执着呢？我那识，这第七识。啊，谁负责记忆呢？啊，把东西记住，阿赖耶识。啊，阿赖耶识是资料识，通储藏在里头。啊，你要把它调出来，它的速度很快。啊，你比如我们见到这个人，啊，第二次见到，为什么还是他呢？里头有档案，阿赖也是有档案。啊，这边见到了，那一边档案就是对照一下，哎，是他，没错。啊，很复杂了，程序很复杂了，但是速度太快了。啊，速度快得惊人，见闻觉知就像明镜一样，各个互现诸法影像。啊，各个互现，我们用法相中的解释就清楚了。啊，我们人能看到眼，能看到外面境界，这个眼睛就像照相机一样，只管照见，他不知道。啊，谁知道呢？第六意识知道，第六是分别吗？啊，要是没有眼睛，第六意识也不知道。第六意识怎么知道的呢？第六意识是从眼识，啊，眼识有相分，它照的时候有相分，就像我们照相机有底片。第六意识是看这个底片知道的。第六意识能不能接触外面？不能，它必须要通过眼，它才能见；通过耳，它才能听。啊，没有前面这个前五识，它不起作用。啊，就像我们看电视一样的，啊，播出电视的画面是摄影头摄摄的，那我们的眼睛就好像第六识，我们看这个画面，我们没有看到现场，啊，现场永远看不到的，啊，现场是什么？现场是阿赖耶识的现场，啊，到什么时候能见现场呢？转世成智就看到现场了。啊，那我们要执着。啊，我们看到之后，分别之后，起个念头，我想控制它，我想占有它，这不是第六意识，这第七识。第七识怎么知道的？第七识看第六意识传过来的这个信息。境界相啊，好像传播的又隔了一层了啊，他从第六识的相分见到第六识相分，动了这个念头要控制啊，然后他把这个意念传给前五识啊，传给前五识，前五识执行啊，啊，听他的命令
想什么方法来去控制啊，要去占有啊，一个层次一个层次啊，啊，81个心所，那51个心所就等于是他们的干部啊，听他们命令行事的啊，这80是领导人啊，信息是从眼耳鼻舌身收集的啊，这些在外面收集啊，啊，收集它里头有相分的 啊，一层一层的，个个互现诸法印象啊，啊，随着唯识。哎呀，讲的是非常之细啊！唯识是佛经里面的心理学啊。你要看了唯识的经论，这个大学里面的心理学系的那些讲的东西，你就不消一看了，你决定看不下去啊。佛经讲心理讲的唯识，讲的太好了。啊，你明了之后全是幻象啊！啊，佛讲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的影响泡影。这项非为非常微细，知道之后才晓得。原来我们见色闻声是有这样复杂的一个城市，绝对不是简单的啊！眼能见，不能分别，不能执着啊！所以见色闻声，谁分别呢？第六意识。谁执着呢？摩那识，这第七识啊。谁负责记忆呢？啊，把东西记住，阿赖耶识啊。阿赖耶识是资料识，通储藏在里头啊。你要把它调出来，它的速度很快啊。你比如我们见到这个人啊，第二次见到为什么还是他呢？里头有档案，阿赖也是有档案啊。这边见到了，那一边档案就是对照一下，哎，是他没错啊。很复杂了，程序很复杂了，但是速度太快了啊，速度快得惊人。啊，这讲到佛教心理学啊，法相是讲心理学。经云：“缘尽缘啊，缘无尽无，虽皆影像啊，影不随无啊，而有缘尽。”啊，确实啊，啊，我们对于所有物相有远距离的，有近在眼前的。啊，就像照相机一样，镜头一打开，远近通通照进去了。啊，言不随无，物是外面的物相，言是你照下来的。啊，有没有随无？不随。跟他不相关啊，可是你在你画面里边也能看到远近啊，你有这个感触啊，这个感触是妄念
也都不是真实的。啊，佛给我们说这些现象，只有一个目的，你了解之后，你自然会放下了。啊，真正觉悟的不用妄心了。妄心是什么？分别执着是妄心。啊，起心动念也是妄心，那个太难了。啊，不起心不动念，非常非常之难。啊，那是化身菩萨才证得。啊，在十法界里面，都是用的意识心。啊，四圣法界用的正，这是我们要学习的。为什么用的正呢？就是老实听话，听佛菩萨的话，啊，完全依教修行，这就是用的正。啊，经典里面跟我们所讲的理论，正知正见。戒律里面给我们定的那些条律，那是正行啊，正语正行啊，教我们不妄语，不染舌，不绮语，不恶口，这个是正语啊。正行不杀生，不偷盗，不邪行，不贪不嗔不痴，真心啊，这个十条都能做到，做到圆满，给诸位说就成佛了啊。纲领只有十句，十句里头每一句里面都含涉其他的九句就变成一百句了。一百句里面每一句又含包含其他的九十九句，就跟前面讲的一微尘里头有法界，重重无尽的，所以菩萨的细心有八万四千了。八万四千从哪里来的？就十善业。十善业一展开，八万四千细心啊，那就圆满了。啊，我们现在开始修，就修十条。啊，十条修好的时候，就发展成一百条，每一条里头都有十条。重重无尽呢。啊，只有八万四千不止。佛讲到八万四千，后头不讲，你自己就知道了。重重无尽的 啊，我们明白这个道理，你就晓得弟子规一百一十三桩事情是不是只有一百一十三桩？不止，每一桩事情里面都有一百一十三桩。你明白这个道理，在这上下功夫，你才能成为圣人了。啊，如果你只知道这一百一十三桩，不能在这一桩事情里面呢，把它展开，啊，活活泼泼应用在生活当中。那你没有智慧啊。
哎，你在这个社会勉勉强强说，哎，你是个好人，这不是君子。君子举一反三，闻一知十。啊，跟你说一桩，一桩里面就懂得十桩。啊，那是君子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